来乡亲啊，继续来到桃园的观音区，伫个挖道11点，有一台载着化学液体的租车，不明的原因冲撞着停伫个路边的6台车，然后就并车了。这个租车并车是甲规几台车地害，现场赶紧来救封锁线，因为租车所在的化学物二价苯有危险性，讲若去试着，可能会引发着戏水症甲肺炎，若皮肤去吸着，阁会引发着过敏，而且嘛是一种真的导火的物质，所以消防员嘛出动喷水车到现场来待命。这个租车的驾驶受到轻伤，消防人员甲送病院。若这个泄漏的化学的物体，即摆是爱等运输公司来到场来处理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